一起关注塔利班政权下的阿富汗人道危机，再加上冬天的零下温度，阿富汗很多民众是全家饿肚子。几个月前当地风行卖肾换现金，但是只能够缓解一时，钱花完了之后，卖肾的为人父母别无选择，下一步就是卖孩子。面对镜头，他们心痛地说，谁都不愿意卖亲骨肉，但是如果不卖孩子，全家会一起死，卖掉之后孩子才有机会活下去。拉起上衣，每个人腹部都有一道伤痕。在阿富汗首都喀布尔，为数不少的人卖肾求生，但以器官换来短时间的温饱。之后呢 ？This man tells us we've no choice. We've already sold our kidneys. Now we've got to sell our children. 塔利班去年八月掌控阿富汗后，换来国际经济制裁，加上当地严重干旱、失业率飙升和通货膨胀，为了活下去，没有太多选择。民风保守的社会，英国 Sky News。女记者在当地人允许下进入一个小房间，里面都是村庄的妇女。镜头前，她们也掀起上衣，卖肾的伤痕清晰可见，有些还没完全愈合。无奈的是，女性卖肾的价格比男性低，大约只能换来1500美金，约合台币4.1万元。No one can tell me to sell my children, but we're struggling to keep them alive, she says, and that's why we've thought of selling them. Maybe better for them, and we get food for the others. 人们在街上抢领面粉，能干这份活的只有男性，因为在塔利班统治下，女性不能从事任何工作。但战火摧残后，许多家庭已经没有男丁支柱。妇人哭着说，好不容易分到一包面粉，但她一手抱着孩子，面粉在忙乱中就这样被偷走了。而在同样一条大街上，圣战士扛着枪，看到国外媒体镜头，她骄傲地说，有塔利班在，社会祥和安定。一名男子忍不住跳出来抱怨，安全又如何，大家都没钱没食物。 23 million people are food insecure, and what that means is 23 million peopleDon't know where their next meal is coming from. 正值冬天的阿富汗首都喀布尔，平均气温都在零度以下，木炭成了民众必抢的重要物资，供不应求。冰天雪地中，妇人抱着才一岁半的儿子在公路旁乞讨。在采访这一天，他拿到300阿富汗尼，约合台币80块钱，这还算是收获不错的时候。为了取暖，许多孩童不慎被火烧伤，医院的烧烫伤部门挤满小小病患。女婴痛苦的颤抖呻吟，她四肢严重烧伤，而且已经感染，但家人没有钱支付手术费。祖母与医师讨论过后，都知道她别无选择，只能回家等死。I have a bad sensation because of lack of materials. I have the ability to, to treat him, but the lack of materials, the bad situation of economic of people, don't lead me to help him.As much as I can. 联合国秘书长26号喊话，阿富汗人民深陷困境，呼吁塔利班维护妇女和孩童的基本人权，避免更多孩子因此被卖掉或牺牲。与此同时，正在挪威出访的塔利班代表团召开记者会，大谈他们对女性权益的开放。然而，当会议结束，双方代表各聊各的，看来没有太多交集。镜头回到喀布尔的村庄，采访团队来到一户人家，他们收到消息赶来，这里有人正准备卖掉自己的孩子。记者试图说服他们改变想法，但父母亲都卖过肾。目前一个孩子已经活活饿死，另外还有8个孩子要养，已经别无他法。I've already lost one. I can't see them all lose their lives, she says. At least someone else will feed them. 稚嫩的小脚丫看在父母眼中是最难以割舍的心头肉，但在塔利班政权下，阿富汗的经济压迫让人民的这场噩梦没有醒来的一天。TVBS 新闻综合报道。